据说扑克牌不仅可以用来斗地主，关键时候还能当作杀人利器。在电影《澳门风云》中，发哥就给我们露了一手。只见他仙女散花般的扔出一堆卡牌，张张命中敌人的要害。那么如此轻薄的纸牌真的能够杀人吗？今天留言组将用实验来验证这个说法。下面他们拿来的组织替代胶作为射击目标，这种凝胶的质感与人类的肌肉组织十分相似。亚当先是进行了一次人力测试，他拼尽全力甩出纸牌也只能射入1厘米深，显然这对人来说就是挠痒痒。接着他拿来了高速射牌机，这次纸牌以时速240公里的速度飞向目标，也仅仅嵌入了2厘米的厚度。不甘心的杰米又拿来了气枪进行测试，铅弹以580公里的时速射进组织替代胶18厘米。最后他们又尝试了几次纸牌以高速射出，发现穿透力始终比不上气枪。这样对比下来，显然纸牌的杀伤力并不是很大。有了这些结论依据，杰米准备亲自体验一下纸牌的威力。亚当用机器开始发射纸牌，在连续发射两张纸牌后，杰米觉得没有任何反应，但在仔细观察后发现杰米的肚子上被切出了一个口子，看来纸牌会对人造成皮外伤，但是不足以致命。但是看到这里的小伙伴也不要轻易尝试，毕竟创可贴还是要花钱买的。